那我们讲已经说了5层了：生命在于运动，生命在于劳动，生命在于活动，生命在于蠕动，生命在于不动。好像说到头了吧？我告诉你，这事儿就说不到头。下面还有一句，是我们后来才发现的，叫生命在于被动，不是主动的，是被动的。什么叫被动呢？按摩就叫被动啊。你如果被按摩了，你的筋骨就会变得非常的好。我们有例子啊，这事儿不能瞎说。宋美龄啊，蒋介石夫人啊，活到106岁，活到106岁这时候呢，儿子们都走了，孙子们也都走光了啊。老太太心静如水啊，每天注重还要打扮啊，很少动弹。但是呢，她是被动的活动，坚持按摩。每天午睡和晚上临睡前呢，2名护士轮流为他按摩。那要从哪儿按摩起？那按摩可复杂，不是我们这种按摩哪儿疼按哪儿，不是，它是从眼睛、脸部到胸部到腹部再到下肢、脚背、脚心，全部得疏通啊。这种全身的这个按摩呢，使它血液循环。因为你自己不主动的活动，你的血液循环就会很差，所以除此以外呢，他还要坚持阅读啊，读读书啊，活动脑子啊，看看书画呀，再加上有虔诚的信仰呢，在这个少吃啊，所以人就活到了106岁。他不仅仅是晚上午睡时候按摩，早晨还要按摩，醒的时候不动，由别人给你按摩啊，按摩一下，按摩让你筋骨都活动了。这有一点，我们这是一个很重要的经验。随着年龄的增长，早上醒了的第一件事儿是不动，醒了先不动，先让自己慢慢清醒。清醒了以后，一定是蠕动，以最缓慢的动作坐起来，坐在床边上待1分钟、2分钟、3分钟最好，然后再站起来，以缓慢的运动啊，缓慢的动作去到你的卫生间。如果你翻身跟年轻人似的，就是蹬着就起来，撒腿就往卫生间跑，很容易出问题。你知道有很多人呢，在70、80岁的时候，都是清晨突然起来上厕所去世的，啊，就是你的身体的机能跟不上你过去的这个记忆了，所以一定要缓缓的这个动作啊，尤其到岁数大了啊，一定要爱护自己。有时候你可能很不经意的一个动作就断送了自己的性命。那么我们一直在说啊，就生命在于什么？我们讲了这么多条啊，就说我们的生命，我们的长寿啊，生命过去说生命在于运动，生命在于劳动，生命在于活动，生命在于蠕动，生命在于不动，生命在于被动，这6层关系。其实哪一层适合你呢？你也不知道。我们真的不敢说这有某一条一定适合我们所有人，不可能啊！每个人都会找到他自己的位置。你觉得生命啊，劳动对你的生命有好处，你就劳动；你认为不动对你的生命有好处，你就不动；你认为被动，你要有条件，那你就被动，都可以。我们任何一种生活方式呢，都不是必然的，都不一定适合于你。比如说啊，我认识一个老太太。老太太是老红军，参加过长征啊。那么记者采访她，就是说呢，您呢跟大家聊聊长寿的秘诀。老太太这样对着电视说呢，说第一要多吃肥肉，因为小时候太穷了，到100岁的时候依然觉得肥肉好吃，然后这个记者就心里想，这条播不出。那么第二条呢就是不运动啊，这有悖于我们过去对传统长寿的认知。那记者还不死心，就问第3条呢？老太太说千万不要听医生的。这记者就愣了，怎么不能听医生的？医生说的都是对我们好啊。老太太说那他对我不合适。那么影响我们生命啊，我们长寿的最主要的因素是什么呢？现在可以确定的，第一是基因。基因有点悬啊，按照过去的说法就更悬。过去的说法就说你得有这命，这就是基因。你基因是不是强大，是不是好，这很重要。第二呢是环境。你如果是一个恶劣的环境，
比如天天 PM2.5 500以上，是吧？比如我们有很多污染，水污染严重的村落，连地下水都污染了，那这什么癌症村，那你一定不可能长寿啊！那是必须有一个良好的、清洁的一个环境。第三呢，就是良好的心态，放松的心态，与世无争的心态啊。你唯一能改变的呢，是你的心态，是吧？你比如我们刚才说这3个条件，第一个条件基因，你肯定不能改变，你生下来的就是你的命，命是不能变的。有人老说啊，命是不能改变的，运是可以转运的，没有人能转命，那只能转世去了。第二呢，环境你个人是很难改变的，比如我们的 PM2.5，我们自己改变不了，但是心态自己能够改变，自己能够调整，遇到不愉快的事尽可能的排遣。那么你人生的在于什么呢？在于你人生一定要放松。这种放松呢，首先是心境的放松。我们生活中啊，就是让你紧张的事情太多了。比如我们坐交通工具啊，过去你都是走着，你就不紧张。你现在要坐汽车，要坐飞机啊，你有机会了以后还要坐火箭，你肯定心境啊都是非常紧张的。那么你就一定要想办法放松。我们的工作压力也大，学习压力也大，在这些时候一定要想办法多调剂自己，比如说出去走一走啊，看看闲书啊，欣赏一段相声啊，看看嘟嘟啊，都可以让自己的心境放松。放松，你就能够长寿。我们现在日子过得好了啊，人们都在想事儿。其实所有的人都在想一件事儿啊，不管他承认不承认，每个人想的事儿都一样，想什么呢？就是想多活，俗称长寿啊，谁都想多活，想长寿。年轻的时候你不这么想啊，我年轻时候也不这么想，那爱活多久活多久。可我活到今天，活到我这岁数，过60了啊，满一个花甲时候就想多活。为什么想多活呢？不为什么，就是怕死呗啊！所以人就一定要想办法多活啊。那怎么办呢？我们就讲生命在于运动，这我们说了很久了。我从小就听这句话，生命在于运动，所以不停地参加各种运动。从小呢喜欢各种体育运动，比如踢足球啊，踢得不怎么样也喜欢踢；打篮球，打得还算凑合啊；打乒乓球啊，打羽毛球啊，排球算了，排球没怎么打啊，喜欢。这个体育运动。只要是一参与啊，就是那出汗是正常的。过去我记得我们小时候打完篮球跑回来，对着水管子啊，那什么就拧开水管子，嘴巴接上去，咕嘟咕嘟先灌一水饱。那时候也怪了，这胃啥感觉也没有啊，喝一肚子凉水，还都是水管子里的。然后人家说，哎，那边还想赛一场，去不去？去，还要去赛一场。所以我们说的生命在于运动，这个运动是指狭义的体育运动。那么体育运动中呢，有一种是大众体育，我们都知道，现在街头啊，各种人啊，连老头老太太都在那儿做啊，那叫大众体育。但是作为竞技啊，作为一种体育比赛，都是超负荷的。这种超负荷的比赛呢，啊，一般情况下都是折寿的啊。我跟有些运动员也聊，他说他们这事儿都是折寿，尤其啊，大负荷的超体力，比如拳击啊、铁人三项、马拉松等等啊。马拉松，你想这人一口气2个多钟头要跑出42.195米去，那这个不是42.195米，那就2步就跨过去，就是42公里加上195米啊。那么这跑下来的，我跑不下来，我跑下来得吐血。我有一阵子喜欢长跑的时候呢，那时候上班骑着自行车嘛，不骑啊，扶着自行车的这个后座啊跑，一路跑到单位啊，那就是健步如飞啊。为什么能跑呢？不为什么，就因为瘦啊，人瘦都能跑。你看跑马拉松的啊，没一个胖子，你越胖越跑不动。你看那胖子啊，都跑得呼哧带喘，脚底下跟踩棉花似的，胖子都不灵。但是如果你这种大负荷的超体力、超强度的啊，肯定会影响健康的。所以包括拳击啊，你看这个拳击运动员啊，那当然有时候出事故的不算啊，说这个一拳给打飞了、打死了啊，这个但是晚年的时候这脑子，你想你这脑子一共挨了好几万下，你说这脑子肯定是不好使。你脑子里头甭管你有什么这个头盖骨保护着，你里头那点东西也是软和的，跟那个
跟豆腐似的，老这么晃荡着不行。所以很多运动员啊，比如体操运动员呐，跳水运动员啊什么的，退役以后伤病会很多。所以我们统计下来看不出这种狭义的体育运动对生命有什么好处。那平均寿命呢？有的统计比正常人要少一些呢。所以生命在于运动这句话呢，我们从狭义上理解呢，我觉得这话肯定是有问题的。那么你比如啊，我们举例啊，就是你比如我们作为平常人啊，我们看到一个报道，就是武汉有个女士啊，这女士呢，这个为了减肥卯足了劲儿就运动啊。我告诉你啊，减肥一定少吃，一定不是靠运动。运动如果你拼命的吃，照样肥。每天坚持跑步1-2个钟头啊，然后有成就了，有成就以后有加大运动量，每天又跑3个小时，最后突然双脚酸痛，起床以后尿中带血。我有一个朋友就是跟全公司的人啊，卯足了劲去爬山，回来就说他说尿的都不是血，是酱油啊，都是黑的啊。然后诊断为是什么呢？是一种叫横纹肌溶解综合症，这听着都很恐怖啊。说这个就是你长时间的超负荷患的一种疾病，所以这个呢可以证明啊，人的这种狭义的超负荷、超体力的这种体育运动不延长寿命。所以，我们第一个生命在于运动的这个说法就翻篇了。那么，生命在于什么呢？生命在于劳动。我们今天能够看到的大量的长寿的例子呢，都是劳动人民啊。你比如有的这报道说上山砍柴、下地干活啊，说是根雕艺术更是一绝。说的是谁呢？说的是江西啊，江西武功山上有一个100岁的老人，是粗活细活全能干啊。我在电视上也看到过，说那老太太100岁了，自个儿还砍柴呢。说句实在话啊，100岁的老太太上山砍柴是家里人不孝。她要说上山捡点柴火，我倒认了啊。你说你砍柴，你想这老太太拿一斧子再去砍柴啊，这事儿听着不是那么太舒服。但是今天的长寿的人呢，它大致都是这种比较偏远地区的啊。这个你比如这个巴马我去过啊。上次我说减肥的时候就说过，那老先生说的好啊，说你看你这长寿秘诀是什么呢？说也没啥秘诀，就是吃也吃不饱，死也死不了哈。就是我告诉你，吃7分饱都多了吧？我上回说了，只能吃1半饱。你如果想减肥啊，你想长寿，你只能吃半饱。什么叫半饱呢？就是你吃完了饭还得1步3回头，这就叫半饱，挺痛苦的。我这些日子就经常是半饱啊，就是看见什么都想吃啊，因为体重呢减下去一部分，有点反弹。我有一条界限是我自个儿画的，我过这条界限我就不吃饭了，我就必须要把体重降下来。为什么？为了长寿，为了我们这期主题要多活啊。其实我们今天知道这些比较偏远贫穷地区的有很多长寿老人，实际上是个大概率事件。当然它有空气比较好，身心比较放松等等客观原因。那么包括当地的一些饮食上的优势啊，它就世界上就有几个长寿地区，比如我们新疆的长寿的老人，比如我们的巴马地区，比如我看到好像还有这个俄国的这个高加索地区，高寒啊高冷，高寒呢人的新陈代谢就相对缓慢，你就能活得长，我们就要减少新陈代谢。所以这个劳动呢，但是大量的劳动还是这个对人的身体啊，超负荷的劳动是有伤害的。我们讲过，我年轻的时候都干过牲口活啊，那都是累死人的。就是一旦卸下来，这人就跟大病一场一样。所以呢，这个生命在于劳动这个说法呢，也可以翻篇儿。那我们再想想，那生命在于什么呢？生命在于活动啊！看看我们不说运动了，不说劳动了，说活动啊！人得活动，活动手脚，老得动换。所以你今天看，在中国大街小巷，一到晚上啊散步，还有什么广场舞啊，号称大妈舞，其实也真不是大妈。我有一年在昆明啊，事儿办完了，正好是傍晚，我就钻进了一个小公园，公园里有几个男的跳广场舞啊，跳的。那个比较诡异啊，我就没见过那么跳舞的啊。那个舞跳的那个舞姿啊，都是销魂啊，就是他自个儿销魂啊，我们不销魂。
那么呢，这种活动也不是运动，也不是劳动啊，它就是一种活动筋骨。那么广场舞呢，它是这种现象是早晚两头。早晨啊，我去过北京的公园啊，北京哪家公园，只要是早上一开门，你一进去，公园里有意思，全是活动的人群。这人群呢，一部分是活动筋骨，一部分人呢是喜欢表演，大部分人是活动筋骨加表演。比如跳舞啊，准有围着一大圈，有的人上去一会儿一换装，哎呀，自个儿还带4、5套服装，那服装换的比较简单，比如戴一军帽就跳什么红旗闪闪呐，要不然脑袋上咣当系一羊肚白啊，唱这个信天游啊等等，就是简单的化妆啊。这个还有的人呢，在里头，比如练唱的啊，练唱也是一种活动。比如练相声的，我见的就那酷爱相声表演的一个人啊，对着一丛树啊，这个在那说相声，那相声要多不可乐有多不可乐，但是他自个儿还得假装人家有乐的反应，还这哈一鼓掌说，哎呀都不要鼓掌，是不是？那个嘿，自个儿别提多高兴了。所以我们就有了优秀的小品。最好看的是谁呢？是我们赵本山、宋小宝和海燕演的《相亲》，那不就是上跳广场舞去了吗？是吧？跳广场舞回来以后啊，赵本山还说你那个属性不合，对不对？人说现在不谈属性，现在都谈星座了哈。说海燕啊，你长点心吧。我们有机会谈谈生肖，谈谈属性啊。那么广场舞的好处是什么呢？它不仅仅是对你的身体好，就是你活动筋骨，今天更多的是心理的好处。人是一个群体的动物啊，就是他非常喜欢群体的这种活动。我们过去的群体活动呢，都是在单位，比如这是一家工厂，这是一个军队大院，这是个医院，它互相之间，我记得我小时候出来，晚上出来都是这些熟人啊，散步聊天。今天各种小区来的人都是互相不认识，所以呢，大家就把自己喜欢的这个癖好啊，比如跳广场舞，晚上就靠着这一会儿集结起来，大家聊天。这聊什么天呢？我也没去听过，但我知道他们聊什么。他们就是聊那重复的天啊，每天说的话题基本上一样啊，就是小八卦，大八卦。一到时间啊，就六神无主了。一吃完晚饭啊，平时都拖拖拉拉，一吃完晚饭可高兴了，着急赶紧去跳广场舞，谁也拉不回来，甄嬛也拉不回来，芈月也拉不回来，他就不看了，他就要混进这个广场舞的队伍。我都去过啊，我这个趁着黑进去过啊。这个有一回我从这个北京的荷花市场晚上出来，看那堆着一群的人跳广场舞。我有点好奇啊，我呢就进去了。我这刚一进去哈，就一人过来哈，黑呀看不清啊，就拍了我一下，跟我说这个，我啥意思？2块钱。哎呦，我说凭什么管我要钱？他说凭什么管你要钱？你听见这音乐没有？这音乐就得给钱，你给2块钱。我说哎。我不知道，因为我没钱，身上没钱，我不能说我刷卡呀，我微信支付我也不会啊。我这身上还真没钱，我就散不打眼睛从那里退出来。我说，哎，我不在里待了，我出来，我远远的看着，远看啊不花钱，只要你进了他们的那个区域，你给2块钱，我觉得公平。他跟我要少了，他要多了我就包圆了啊。今天你去看这种广场舞、大妈舞，你注意看，还真就不是一水的大妈舞，第一，里头有很多大叔。大叔干嘛去了呢？大叔肯定是找大妈去了。如果有大娘，就一定有大爷。大爷干嘛去了？是找大娘去了。这不是明摆着的事儿吗？那小年轻混进去干嘛了？小年轻去找大妈去了，小心点。进去干嘛呢？跟你套词、套近乎啊，跟你说专业，说你听不懂的。这支曲子如何如何，这姿势应该怎么样？跟您混熟了，我告诉你。几个事儿会出现。第一个事儿有可能是卖保险的，第二个事儿有可能卖理财产品的，第三个事儿那就更悬了，就是卖保健品的啊，就是不能保健也伤害不了你的保健品的，所以一定要小心。这小年轻混到大妈队伍里，他一定不是奔着人去的，一定是奔着人兜里那钱去的，所以要小心。生命在于活动，
啊，这句话呢是一个很普通的现象，我们不能证明你这种活动能让你长寿，对不对？那么有人就提出来说，生命不是在于活动，这生命在于活动这事儿也得翻篇儿。生命在于什么呢？生命一定在于蠕动，听明白了吗？蠕动，虫子这个蠕动，慢慢的蠕动。哎，这事儿是不是有道理呢？我想了想，有道理，它比活动好啊，它要慢。长寿的东西都慢，你比如蜗牛啊，比如这个王八，咱不能把自个儿比喻成王八。龟啊，龟可以，龟寿嘛，龟虽寿啊，龟虽寿啊，就是龟就活得长，都是慢动作。他那动作像这电影拍出来放的慢动作是吧？所以很慢，要长期练习。所以我们的人开始学会了蠕动。第一个是什么呢？是我们的太极。你看太极就慢呐，一定是慢呐。说没有太极噔噔噔的，没有这样的，那全是猴拳啊，一定是慢慢的。这太极啊慢，这就是蠕动。还有什么呢？这些年呢，最为流行的瑜伽，瑜伽也是慢呐，很慢呐，在那儿很慢，有时候一天半天的都不动啊。瑜伽还有很多种啊，据说还有这个热瑜伽啊，还有裸体瑜伽啊，还有什么各种瑜伽，反正我都没去过啊。那么这种练习呢，它是让你静下来啊，就是你又不感到不是那么很累，然后呢又能够排忧解难，能排除烦恼啊，收获这种心灵上的一种宁静。我们因为处在这样一个纷杂的社会，每个人身心呐都比较混乱，比较疲惫，生活啊工作竞争激烈，生活节奏如此的之快。然后呢，你每天都跟上紧了发条似的，所以呢，你每天会遇到各种各样的问题，工作中的问题啊，生活中的问题啊，不愉快的事儿很多啊。你比如我吧，我有时候说啊，本来我从我们家出门到单位啊，我最早啊，这个不到20分钟就到了，现在得走30-40分钟，为什么呢？因为路上加了很多障碍。这障碍也不是谁加的，每加一个障碍就让我在路上增加几分钟。那么这些年来我算了算，加了7-8个障碍，我的上班时间无形的就翻了一个跟头。那我就不明白了，加这障碍有什么好啊？只是让我们的效率降低呀，我这身心就变得非常的疲惫，所以没有办法，那就静下来啊。这个想想啊，打不了实际的太极，心中也得打一太极，把这事儿给化解了。所以生命啊，就提倡这种慢生活、慢运动，所以就出现了这么一个古怪的词儿：生命在于蠕动。你信不信是你的事儿，其实我也不是特信，因为我看到那个长寿的人都不是生命在于蠕动，而是生命在于不动，他干脆就不动。我见过100岁以上的人，基本上都是这路子，每天在家门口一坐就是一天，看人来人往啊，搬一板凳在门口一坐就是一天。有的那老太太在家里啊，什么都不看，看墙啊，看一天不动啊，人都活100多岁啊。比如啊，这个我想长寿，我想多活，就找这个活到100岁以上的人聊天呢，沾仙气儿啊。你比如我一有机会就去，我那朋友啊，老丈杆子活100多。我就说找你们老爷子聊天去，他说：“哎，别去跟他聊天没劲。”我说：“怎么没劲呢？”说：“我告诉你，跟他聊天没劲，你怎么听不懂啊？你跟他聊天，他跟你说最近的一件事，距今50年了，你跟他聊得起来吗？说那老头说的事咱都没见过呀。说老头一说就我年轻的时候，你年轻的时候我们还没生呢，怎么聊啊？这天聊不上。”后来我说：“那老爷子有什么特点呢？”说老爷子有什么特点？说我告诉你，天塌下来，老头该吃吃，该喝喝，该睡睡啊。天塌下来不影响睡觉。哦，我明白了，这身心呢就要彻底的放松。比如我去年60岁，但我60岁的时候我要办一事儿，我生日的那天，所有的人说咱是不是度个生日啊？我说没有，不请客，不吃饭，不接受任何礼物。我这一天要看一个人去，看谁呢？看我的接生婆。我的接生婆还活着，100岁。给我接生那年，他40岁。我
完全的出生档案都很完备啊！我生下来是什么时候我妈开始阵痛啊？不是我阵痛，我妈开始阵痛。什么时候有宫缩？什么时候我生出来？我生出来有多长？体重有多少啊？如何？非常详尽的一份档案。我生在中国人民解放军301医院，60年前啊，61年前我生在这里。哎，因为301医院的前身是协和第2医院，所以它档案做得非常好。当年301最初就是协和第2医院啊，后来给转成了解放军总医院。那么协和医院的所有科室的这个技术尖子一分为二，比如我们大家都知道的林巧稚大夫，就留在了协和医院妇产科。给我接生的叶慧芳大夫就到了301医院，就是协和第2分院。我就运气好，赶上了叶慧芳大夫呢给我接生啊，我就真的是非常的感动。我去看老太太，老太太声音洪亮啊。3月份呢，3月22号北京还是比较凉的，老太太穿一拖鞋，连袜子都不穿。哎呦，我当时觉得老太太声音洪亮，身体真健康。跟老人家聊了很久，当然老人家不认得我，也不知道，也记不得给我接过生，因为这个生下来那孩子都差不多啊，小孩生下来看着他区别不大。那么一生中接生那么多孩子，怎么能记住我呢？但我是一个偶然的因素啊，偶然的情况下知道了我的接生婆啊，我的接生大夫叶慧芳大夫，我祝老人家健康长寿。他因为活了100岁嘛，我就去看他。看完了，我觉得老太太非常宁静啊，这个很重要。你想想，他按理说他是这个身居高位啊，是中国最好的医院的科室主任啊，妇产科主任，然后享受军级待遇啊，很多现在军人都没有这种待遇，他有待遇啊。老太太看什么都很淡漠，所以我去看老太太，什么也不能买，送上我一本书，然后买上一盆花，表示我对这个我的接生大夫的一个敬意。所以这个人的这个生命啊，就是我老说天生是一位的，后面追求是另一位的。那我看到这些啊，当我看到这些100岁以上的老人啊，比如原来我们家这个我太太的老太爷也活102啊，老爷子也是不动啊，哪儿都不动啊，就是成天坐在那儿，哎，都活100多岁，能吃能喝啊，就是不愿意活动。所以我就有时候觉得可能是生命在于不动，在于这种静止。这种静止呢，可能会使你的生活呢。我就看着我那天我说，哎呦不行，我觉得我胳膊都发麻了。我一个朋友跟我差不多年纪，当场掏出来，他说我有心脏药。我说你开什么玩笑？为什么你会常备这种药呢？他说现在真的，他们出来吃饭都备着。怎么了？哎呦。哎，这药片给广告不是？这没有，我随身带着这个硝酸甘油，干嘛用的？你知道不是？我在咱这儿说过啊，我就是前2年闹过这个心脏病啊，也不是心脏神经病啊，就是反正香港医生给我的，就是所以我整天跟那个身边人讲啊，就哪天我要是倒了，你知道吗？义军记得开盖拿出一片放在我舌头底下含，哎，就是硝酸甘油。你知道不是做人工呼吸啊？啊不，对，你说这事儿，他吃大亏了。不，这个美国心脏病的那个医学杂志讲，87.7%的心脏骤停事件发生在医院之外。为什么我对这个事儿戒慎恐惧啊？就是你看，光我身边的同事有一个司机还跟我特别好，咱们深圳这边的啊，还有另一个同事，就这些年。都是有的是这个心梗，有的是突然中风。我有一个同事还真是就说挺感人的，最后大家分析他的那个情况是什么？正在马路上开着车，他肯定是觉得不对了，之后他还勉力把车停在了路边，拉了手刹，人才走的。你说说，所以人有不同的突然的猝死都是悲剧嘛。可是，假如发生在某个时间点，你会特别觉得悲上加悲。像很多这种朋友的例子啊，其中一个是我在工作的地方那边有个师傅的水电技工非常老实的。
我家大大小小的事我都找他来帮忙哈。然后呢，后来一天，哎，那边的 office 办公室的人通知我，哎，那个很凑巧，跟我一样叫阿辉哈，他叫我阿辉伯，我叫他阿辉仔。现在很像了。那个反正他说他过去了，走了。我说哎，怎么搞了？他好像才50出头哈。对啊，昨天死在家里这样。他就初死嘛，50出头算是好。可是呢，他就是以前离婚，然后2个小孩分了，太太照顾一个，他带一个，很辛苦的前线的工作，基层工作这样带，把女儿带大了，然后大学毕业了。然后呢，还策划好6月毕业，8月说，哎，我要报答父亲，带父亲一辈子没有出去旅行过，然后去安排了去曼谷旅行这样。然后就在8月份出发前去世，所以就在那个时候死亡都是悲哀嘛哈。可是你觉得更强烈的悲哀，而且你感觉是不是说，哎，从一个角度看说他累了，他也觉得累了，女儿我把你带大了，我责任了了，差不多了。我最近走的一位我的朋友，也是我的一个老师，就是他送进去的时候还有说有笑的，就是跟这个医生还认识嘛，还在讲话的。然后当时一个判断说是小面积的这个心梗，觉得没事儿，但是往里面就是要装支架、伸那个管子的时候，突然就变成大面积心梗。就后来有一个医生就写，他说，因为他是做手术的医生，他说我见过生命的顽强，就有的人你可能都觉得没救了，他还一直活着，他也见过脆弱，就他好像你觉得特别没缘由的，就以为都是可以救过来，就突然就。我15年的时候来深圳，我不是看企业嘛。我唯一一次付费看企业的就在深圳，付了我几万块钱，去到华大基因，跑进去，进门进去，他们跟我讲基因，院长讲出来以后说，吴老师你怕不怕死？挺怕死的，来查一下吧，10万块钱查一次，说给我打6折，花了6万块钱，查完以后我有猝死基因啊。有猝死基因呢，都是猝死基因啊！猝死都是个基因就是4个字叫猝死基因。我的天哪！就花了2个多月以后，那现在查一查可能花几千块钱吧。那我这瓶送你了。不会，小波老师，没事，百岁我也有一瓶。但小波不能这样讲，你这样讲更难上市啊。对，证监会查我猝死啊，证监会听见了。但他其实没关系，因为讲太小波太有牺牲精神了。他跟我讲什么东西，就你是怎么办呢？很多人是有这个基因啊。那就比如说你不能跑不是跑马拉松，你不能跑全程马拉松。然后几个呢？还第二呢，你不能打拳击，比如你去练拳击这是不行的。第3个呢，不要去蒸桑拿。哦，它有几条？对，好些人是它就激烈运动，就激烈运动，不要去搞这激烈运动，比如打网球啊，打高尔夫啊，打麻将啊，上圆桌派啊，都没问题，绝对不会猝死。我觉得有些东西是跟基因相关，他原来没有检测到，不知道。那像我们知道了以后，那我就不去打拳击，不去蒸桑拿，不到特别高温的地方去跑。听着跟对孕妇的那种要求就没有任何问题啊，证监会知道也没有问题啊。不是，我现在这个好多个人健康，我觉得基因检测就挺重要的。但基因检测它的准确率又怎么样？有东西他说10万块钱，你觉得还不行吗？你以为花钱，现在降到几千块了？你刚刚说了吧？但是现在这个个人健康情况算不算一个隐私啊？能不能知道？现在说啊，就是在日本发明了一种这个马桶，就是说它能够从你的排泄物，然后能够马上出来，就是说你现在的健康状况。说好多公司就是搜集员工的很多，马上知道你现在还有那个国内有家企业是做手握在那里握30秒钟，它能够给你做个体检报告。这那个是一个唾沫什么一滴血，你知道现在都时髦，但我觉得挺重要的。现在时髦到日本做体检，就说日本的体检世界有名的，因为日本是个癌症高发国，为什么呢？因为它老年社会。所以呢，就是现在好多人时髦到日本，就说据说把你这个细胞里，恨不能有1个癌细胞都能给测出来那种。当然我不太懂啊。它的整个就是说它的精准度比较高。我觉得现在其实年纪再轻去做一些基因检测啊、这体检啊，像我1年做一次，你做不做？我还要我想加一句，像我抽烟，我肺就做的特别的仔细。对，就特别的仔细。对，那你准不准？之后就算准了，你如何来处理？如何来对待？有没有准确的？比方说你肺的有什么基因，这个有什么毛病，你如何来安顿，如何来治理啊？因为你假如那个也不一定构成一个临床的病，可是你测出那个部分可能特别弱，
你要在饮食啦、健康啦、医药啦，你有没有好好准确的处理好？我告诉你，前1个月哈，我忘记那个人的名字哈，在台湾的，才61岁，突然发现了半年后3个月后就去了哈，胰脏癌哈。那个人是谁呢？那个人呢，这是从50岁开始，这是做一个生意，在台湾还蛮有名的。这是提醒你们小心啊，不要以为年轻的时候不需要体检啊，要体检啊。然后体检的话，来我们公司怎么检测这个基因那个基因？之后他的生意就是说提醒你早一点体检。早一点找出毛病，早一点治疗。那他自己做了吗？结果就是啊，他是院长，这是他的生意，我猜他一定会做的嘛。结果他没有检查出来，61岁就过去了。而且看你怎么样倒过来看呢？比方说讲到基因的话哈，有什么出血基因哈，我早就知道了，我有哈，我没有去检查，我凭什么1毛钱不用花哈，不用给6万块哈？我是看我祖父的照片，因为我看我祖父啊，我父亲的父亲哈，就是那个跟我长得一模一样啊，应该倒过来说，我跟我祖父长得一模一样。祖父不在意的。有时候我就看到，我什么时候拍过这种黑白照片啊？是我祖父哦，所以就留起胡子了，更像是吧？家族病史是吧？啊，对，我告诉你，我那个祖父55岁去世，心脏病，然后呢，我祖母56岁去世。所以呢，我跟我祖父很像，非常像，然后我跟我祖母也蛮像的，所以我就觉得我隔代遗传啊，我父亲现在80多了，非常还算健康吧。那我觉得我一定是有我祖父母的基因，所以我今年56了。你都下巴就吓死了。对，我小波，我就倒过来看，我就赚到了。因为按照这样的话，我可能应该50岁、55岁就像文涛一样生不如死，或者说带着一瓶东西哈，我就不管。我现在过了55了，我就觉得每一年过一年赚一年啊，我赚到他的心理自我疗愈。对啊，我就觉得我赚了57就赚了2年，58赚了3年，所以我这个人过了50多了，过了我祖父去世的年龄呢，我就生活的越来越放肆。对，咱们可以放肆，义军还要这个努力奋斗，因为咱们这一桌哈，最大概率的是你一个一个送走我们。对，哎，你接着说，你刚才想说什么？没有，我没有，我就在想，我那天，然后我那个朋友走了以后，我就赶紧上网查要去做体检，就是因为有些体检它不是那个单位机构会包的嘛，你要自己去做好，我就查好了，但不知道为什么你有个心理就是说。你老想延迟，我就已经看好了，但我就一直没去。你从来没做过体检？你为什么想延迟？当然做过，我不知道啊，就是我也不是不想知道。你太了解我了，我就不知道为什么就老。其实我经常会做一个就是 to do list 嘛，那种要有一个做事情的这个清单，这个。头等要事是什么什么？体检一直最近几个星期都在我的头等要事上，我就一直都没有按下那个键，打那个电话要去做。你是延迟性，跟我一样，延迟性人格。延迟基因，有钱人格了，这是对延迟基因。就有一件事情特别重要，但我就放到最后去完成，是有这样的人格。哎，但是我写专栏做节目，我跟你讲，小郭，你说这个，我最近我的朋友圈，我们这个纷纷要改这个基因。就你说这个基因，本来我们也有，就是好把最好的苹果留在最后嘛，好的事儿留在最后嘛，像我爸一样嘛。但是哎，就是所以我就觉得最近啊，因为一系列事件引起的这个朋友圈。我觉得好像是某种，就是到了一个时候，纷纷的都有一个潮流，甚至我认为就一下子开始反观自身，就是我们的生命，你知道吗？所以我们最近我们在一块圆桌啊，就是说了，我就首先号召，哎，我跟你说，买了新衣服，最好的衣服，当时就穿上，你知道吗？你穿上你就在占便宜了，你就像他们就说我买那个皮衣啊，好家伙。1年前买的太好了，我就留了1年没穿过，1年后再去看5折。我为了平衡，你知道我干了一件什么事吗？我又买了一件。他们说，哎，那天那个经济学家说你这个也对，实际上平均成本降低了。所以你知道吗？就是说我们要认识到生命啊，国家多么希望你在流逝。我们好多人的习惯就是把好的留在最后。可是实际，也许我们从生命的角度应该想想这件事儿。你最好的东西，你应该马上使用它，你就在发挥它的价值。
你知道吗？你留着。我跟你刚好相反，我现在是家里面断舍离，都扔光了，我就觉得说我就不需要这么多东西，反而是我就留了几件衣服。我讲全中国女生最会花钱的那种女生叫做断舍离。为什么？花钱？对，为什么呢？你看那个柜子，把柜子衣服都弄没了吧？然后你会把柜子扔吗？你不会，他把柜子再填满一遍。哎，全世界最贵的就是老娘我断舍离，姑娘我断舍离，那花钱可狠了。哎，天天断舍离。你把柜子扔了吧？你肯定没扔，柜子里面再重新再装一遍。过3年我断舍离，全部扔完再来一遍。你真是，我这里买了好多抽屉在里面。就这样，关键是最花钱的就他们这种。我最近断舍离。我最近反思的不是这个物，我现在越来越珍惜人，倒是真的。就是我以前可能我老觉得有些事儿，比如说你跟人聚会啊，跟人说个什么事儿，我觉得特别占用我的时间。我老觉得我是一根线往前走，我有一个特别清晰的一个目标，我要干嘛干嘛，这些不要跟我说那些没有用的事儿。哎，但是我最近就特别喜欢没事儿跟朋友在一起说一些很无聊的事情。我开始意识到，就是说当我有朋友走的时候啊，我开始觉得其实每一个人际关系吧，他们的存在是支撑了我的这个世界。就是你有不同的人的这种人际关系，是你的这个世界能打开多大。一个人走了，我就觉得有一个角就摊下来了，确实是这样。那不是英国有一个诗人写的非常有名的那个诗嘛，就是丧钟为谁而敲，就是每一个人的失去都是我的缺少，就是这个。其实你想，什么是你啊？你是人，是整个社会关系的总和嘛。所以其实你身边走了一个人，你这块大陆就少了一块。丧钟为谁而敲，是吧？他正在为我们而敲，对不对？真的，我觉得现在应该想想，要不说我最近我也是老想，你想我这个聊天聊了得有20年了，我就在想我到底在聊什么呢？哎，新闻也聊啊，经济也聊了，但是又不像人家那些专业的新闻财经人聊那么专业。后来我想啊，这个我聊的啊，说1000道1万，聊的是人生。但一说这个，我是有点害臊。一聊人生，家辉就笑了。你是应该害羞，我是应该害羞，因为我们应该到了看广告的时间。不是，因为我们小的时候就跟这个女生啊，主打项目就是聊人生，人生聊不动了才上弗洛伊德，你知道吗？对呀。但是把人家的人生聊成了你的人生。但是当我年过半百之后，我回首往事，我真的觉得最值得聊的还真就是人生。就哎，你想想看吧，最值得聊的就是人生。我是真的想过，我刚才为什么笑了，有点不敬，可是我必须诚实面对自己，因为有一回我们去哪里啊，贵州还是哪里拍一个节目哈，一起晚餐哈，从吃晚餐到吃完坐车回酒店的路上，吃晚餐大概1-2个钟头嘛，坐车也蛮远的路，1个钟头这样。我后来回到家里的酒店房间的印象是说，好像这3个钟头文涛没有停过1秒钟在讲话，可是他讲什么我完全不记得，因为反正我主要责任就是给反应嘛，他没停过，表情包。每次他讲完一个呢，大概我也在思考他说的人生的时候啊，他又开一个话题了啊，家辉啊，然后又来真的3个钟头啊，在车上。我也是实在因为最近找不着女的聊天，只能拿你充数。我真的，可是话说回来，你刚说什么朋友圈的感慨哈，对，好像要赶快先享受等等。我觉得这是生命最难嘛，你不晓得什么时候是最后，因为你刚谈到什么先后哈，什么东西啊，留到最后啊，苹果最后，你永远不知道什么是最后的。所以那有了好的最好的苹果，现在就吃啊。那当然，可是那这样你更要说什么才是最好的？万一你之后没有了，你可以倒过来看，哎，我现在吃没有了，就你这样。对，就没有就长胡子啊，你又凑巧没胡子，我看你没有胡子的，很难的。这个人当然就是，反正我觉得说，与其说什么。这是我个人的哈，与其考量说先后什么好跟不好了，反正来了什么你就如何对待他，你就如何对待他嘛。这是我从小我父亲就跟我说，他说小时候看命有个看命的人非常准，他是10来岁看命，批他63岁没了 ，OK， 63岁门前挂灯笼，就说你大概活到23。那我父亲工作到50多了，存了一点钱呢。从55、6岁之后到63岁中间做什么了？
只做2个字：花钱，吃喝玩乐，什么去旅游啊，把钱花。因为他就是这样想，我到63我没了嘛，我留着干嘛呢？我当然把最好的，小孩也长大了，自己独立了啊。当然他不知道，其实我希望他留给你是吧？留些遗产啊，然后他花，结果63我父亲非常健康，跑100米比我快，然后钱没了，就是钱没了，那这2大悲剧，很多钱的时候命没了，命没了还很多钱，两个人都要不要？真的，小波他63，我父亲今年82吧。从63到82，基本上他跟母亲的生活就是在我的身上，就是我快没命了，你知道吗？后来我告诉你更精彩啊！我父亲很不服气，活到65岁的时候，怎么还在啊？还那么健康，还在广场看到大妈还会心跳啊！他说这样，我说好，那个算命的还在不在？对，他就是不服气，去找算命的，真找算命的，算命不在。原来问了一下算命的已经不在了，算命的人家人他去世的时候，这算命的人63岁死。我说父亲，你是不是记错还是听错啊？他是告诉你63岁我就死啊，我门前挂灯笼，你看不到我。可是你人的记忆有误嘛，哈。我父亲真的好多年来都是告诉我说，家辉，我大概这是63了，所以就花，所以我这很大的感慨，到底什么叫先，什么叫后？掌握不了。你讲。没有，我最近常常跟朋友分享一个事情啊，我就说我其实对生死，不是死这件事情，没有人体验过嘛，对吧？其实好像是苏格拉底还是谁说的，死跟我们没有关系，就是他没来的时候，我们都不知道他来了，我们也不在，我们也不知道他。对，但是我说我有一个体验是什么呢？是生孩子，因为呢，我有一次不是有一次，一共就是疼的死去活来。不是。那天我进产房之前的一天呢，我还在那里写，我就是在写文章，但那一章呢，我怎么也写不出来。我那个题目，哎呀，我就觉得那个结构我就是不行，我就使劲在那儿在想怎么弄。然后我在生的时候还在想那个文章呢，其实我真的，结果呢，等生完了我才恍然大悟，我说这个话题我根本不应该写它，就那整个那个话题我就不应该写它，就把它扔掉了，我就什么都很顺畅了，可以写。后来我当时一个感悟就是什么呢？因为那个生的那个过程，其实就跟你到另外一个世界一样再回来嘛。是吗？就对你不是，我就说我想说你才发现。不是这我挺好奇，真生孩子的时候，你觉得你精神上觉得到了另一个世界啊？会有，就是那个体验，就是肯定跟你平常，就是说跟你一般的人没有，我这该怎么说？那是疼的丢了魂了吧？有你很多人会在上面喊说死了算了那种感觉。但是我想说的是，你会经历过那个以后，因为你的人生不一样了嘛，你才发现原来你之前执着的一个事情，你花那么多心力的事情，其实根本就不重要。我想说的是这个，就这个事情你就扔掉了就好了。其实老子有说养生最重要的，水不能把孩子也泼出去，孩子最重要的。不是，我想说老子说这个养生最重要的是什么？会养生的人不是说你吃多少补品，你睡觉没睡好补多少觉，而是说你根本看不见那个要死磕的地方。就像庖丁解牛啊，他说这个，或者是在军队里面那个刀永远其实他不会磕到血的人一样，就是说他的眼中根本就没有要我去消耗我的元气的东西。目无全牛。我倒觉得就是想的越多的人越死。您父亲活得久，跟他那个心态有大关系。一个人50多岁已经豁出去的，想干嘛干嘛，他怎么可能死得了呢？啥孩都没有了，对，换我死嘛。换我累死吗？真的就是他快乐了嘛？实际上我觉得快乐有关系。但是咱们里边，你很多的胰腺癌啊，大量的病都被焦虑。我以前有一个朋友是那个杭州剑桥机场的，那个飞机试飞员啊，那是体格好的不得了，飞机掉下来，去检讨嘛，就关在房间里3个月，回来以后癌症晚期，就没有了。你怎么可能3个月20几岁癌症晚期呢？就你这3个月时间里面不断的在想飞机怎么回事就死了。像你爸爸这种50多岁开始挥霍人生，怎么可能死得了？他200多岁好活呢。但是别吓我，他的存款也不够了。马上算存款。我跟你讲，这个世界有2个朋友圈，一个就咱们这个悲观主义者。我今天上午在参加另外一个公司的一个未来科学大会。那人家谈什么东西呢？谈人到底会活150岁还是活900岁？你看咱们这人谈能不能过50岁，人家在讨论怎么过150岁的问题。对，听说有些硅谷大佬都已经换了基因、换了血了吗？有一个曲线叫做 Donna 曲线，就那个 Donna 公司做的曲线，它是这样的曲线。
就里面所有的那个新科技的，比如人工智能啊、5G 啊、什么物联网啊，在那个线上面，那天他们画给我看，2019年那个导纳曲线最顶端那个叫云计算。你说吴老师，咱别投了，那个里面都是大佬。谷歌啦、微软啦、阿里啦，都弄完了。那我说这个现在最顶头那个东西呢，4个字叫人类永生。哎，是的，据你对新科技的了解，有永生这事儿靠谱。那天我看那个王石还说呢，说这完全这是胡说八道什么的。今年你看到没有？一个科学是6月份的一个科学杂志的一个报告，日本人把心脏打印出来了，打印 3D 打印。美国人前2年打印出来，但他没办法解决问题，就你血液心房血液会回流嘛。这次日本人是在模拟状态下，心脏血可以不回流了。1904年，库茨韦尔写那个起点临近，他说未来就3条线路，一条叫什么呢？叫人工智能，在你脑子里装个芯片，跟你一起20年，你人挂掉了，芯片还在，就是工程学意义上的人类永生。第二呢，叫纳米科学，就是身上的任何机构都可以被打印出来。第三呢，叫做基因科学。打印出来能用吗？能用，现在什么都能用，什么都能用，心脏都能用了呀，对，都能用了。肺现在不是肝肺都打印出来了，那还让人捐器官，还捐什么呢？不是，那照你们说，那还是号召人们捐什么器官呢？现在很贵嘛，对啊，现在非常贵嘛。那个第三就基因科学，就你基因提取。脑科学基因提取，我今年那个在拉斯维加斯有一个80后的一个哈佛的一个中国人一个科学家，他们做了一个产品出来，手断了以后装一个机器手，用大脑来控制它，跟朗朗一起弹钢琴。哦，这个我好像看过这个片子，脑控制，就用脑意识，挺好玩的。就是说，你还得训练用它，就是你脑子里得有个明确的意念。对，你去训练是不是说你也不能胡思乱想？对，就是你得集中训练，真的有点类似于念力一样的东西，你形成能触动那个电信号，对吧？其实现在是存钱，其实挺重要的。哦，现在就真挺像。他不是也会从10万减到几千吗？对，我们等着那一天，等着那一天。现在就像青霉素发明一样的，比黄金还贵。过个10年，青霉素就很便宜了。它现在就那个可能青霉素可能还没被发明出来，或者还在实验室里，它活得久一点。易军，你想插什么话？没有，我刚刚想说，就是我最近看一个那个英剧嘛，里面就是有一个小女孩跟她妈讲，她说我要去苏黎世把我的大脑去下载了。她妈说你是去安乐死吗？因为一般人不是去瑞士都是去安乐死吗？她说不，我永生了。就是他把他的脑袋整个电子化了嘛。他说我们过去认为这叫死亡，他说不，这叫永生。对。哦，我看了那个电视剧了，在那个奈飞上。你知道，我最近我最近看了个真的，就是纪录片，还不是电视剧，叫这个，如果我没记错的，就是生物编辑技术，我忘了叫什么名字了。非自然选择。就是有4、5集，所以小波这个事儿还真可以聊聊，就是说，他这个讲的呀。我们电视台的一听就懂，就是说我们已经有这个技术了，就是你的基因是可以剪辑的，是可以剪辑，可以剪辑的。癌症就是很多就是基因。然后这个片子里已经拍了，已经有3亲婴儿了，现在已经有了。就是你看，夫妻2个有一方有遗传病不能生孩子，那么现在是什么呢？把另一个女的，然后这个孩子已经生出来了。就这个所以，但是这个片子他在探讨一个伦理问题，我觉得很有意思。就是说，他说好像是一种什么蛋白质分子，就是说它就像剪刀一样。他说，可是为什么现在世界各国都非常慎重啊？就是说，问题是人类现在已经来到了这么一个门槛上，就是我们能怎么样改造我们自己？怎么样更好？你知道他这个片子里边就讲到你这个问题。现在有些大药厂已经根据这个生物基因弄出治疗有些遗传病的药，几百万美元。那有些小孩得这种病，家长真是哭得可怜呐，没有捐助，你哪那就说这大药厂你怎么这么没良心呢？但是药厂他没办法，他研发经费这么高，所以呢，现在在西方国家有这么一些志愿者，他们干这个事儿。某种程度上来讲也挺悬的，你知道吗？他们就是说，我们有志于不要让将来在这个问题上出现富人、有钱的人，他就可以用这个基因技术、基因编辑技术改造自己。所以他们现在自己就是说，我们要研究出来这种技术，让它成为民主的。就是非常便宜的，比如说你在将来你在 7-Eleven 里，你在那个超市里，你买几个试管，买几个什么，你就能弄。然后这个纪录片，然后这个纪录片里拍一个几个小伙子，你知道他在干什么？他把他那个狗改造成那个
绒毛荧光的、发光的。天哪！因为它只要找到这个基因里边决定毛色、毛发对颜色的，对，甚至他说，哎呦，我觉得这将来太可怕了。就是他们描述，他说现在是什么？你比如说啊，你想长肌肉，将来的人呐，你不用去健身房，只要改掉一个你的基因里边负责抑制肌肉生长的基因，你躺床上都能长肉，不是躺床上都能长瘦肉，躺床上都能长瘦肉。我的天，你说，所以他就说我们人类现在已经来到这么一个临界点上，就说这个技术已经有了，当然很不成熟。现在就是，可是大家用在治疗上面是没有伦理问题的，你在用在比如说人种培养上面，肯定是有问题。所以他们就将来说整容将来也不需要了。你想眼睛变绿吗？这很容易啊。对，这个是现在是伦理上是有问题，伦理上有问题。16年的时候 ，IBM 他们有个案例，就是有一个人得了一个特别罕见的日本人得了特别罕见的一种癌症，但是他就跟基因相关。但如果你一般去找这个基因呢，你要大概要他们说跟我说读那个论文啊，要读那个上海大厦那么高，就论文叠在一起有300多米高，你人读不出来嘛。后来就用机器人来读了以后大概1天不到时间读出来，为了把那个基因找到。然后就把那个女的救活了，这是16年特别著名的一个案例。就治疗是通过基因剪辑来治疗，但你刚才讲的把她眼睛变绿啊、变蓝啊、长出第3个手啊，我不知道有没有可能啊？这肯定涉及到伦理问题。那它背后一定那个伦理问题啊，背后第一个是我们要先把问题是你改变的东西，其实我们对它未必了解。对，你被改变的时候，你认为它跟 A 相关，它其实还跟 B 相关，但我们不知道，人类的认知边界有限嘛。可是不管跟什么相关，我们要先把它界定为疾病啊。现在比较能够开放的，你刚刚也说了，那是病啊，我们治疗疾病治疗要把它 define， 把它界定定义为疾病才比较好办。可是背后的整套的伦理的问号，其实不是新的东西啊。一直以来，不是在不同的年代、不同的地方都说，哎，那一个群体，可能这些群体是什么呢？口疾，讲话口疾，像我这样大舌头的啊，不适合生存，可能用种种的方式把它灭绝灭绝，甚至至少把它隔离，对不对？对，其实用他的理由也听起来对他们来说很充分的，不然他们会把我们整个群体纳下水平，纳下来。纳粹就这个说法。对啊，然后有些人说你智力差，甚至你皮肤黑的、皮肤有某种颜色的人就灭绝等等哈。所以其实逻辑背后是一样的，就是谁有权利到最后去决定生命本身，剪接这个那个哈。所以对，就是过去你比如说一般动物或者咱们以前的人跨越不了这个障碍，但是现在你看科技来到了这么一个时候，就是说展望未来。你是很有可能获得设计自己的能力的，甚至不表现在你的孩子。对，你当生就能改造自己。而且但是但是我们怎样决定什么是应该改造的方向？什么是完美的？什么是好的？这伦理上解决。而且从民主角度来讲呢，我不是我讲年初见到那个哈佛的那个脑科学中心嘛，他们现在在做一个事情呢，就是脑力集中训练嘛。比如说，它的一种技术可以，我们一般人的注意力集中注意写稿子，一般不会超过1个小时的。1个小时以后你就会分散啊，或者你要再需要集中。他们现在是跟那个 NASA 和奥林匹克运动队在训练，能够让一个人的注意力集中到4个小时以上，这是需要花大量金钱和技术来完成的。那会变成什么问题呢？就咱们生个孩子都是5、6岁读小学，有的孩子干一件事儿10分钟就乱搞了，有个孩子可以集中注意力2个小时。就是说可能10岁就可以读哈佛了。对，他就是对，他就是从出生的那个教育开始，他已经有人变成超人，有人是人，但是就是值得担心的。但这个是已经基本上可以应用到临床环境下的一个技术了，已经是。但是我问你啊，小波，就是有一个非常让人担心的一个事儿，就是什么呢？就出于对人性的了解，你见过人类啊，在漫长的历史上，他有过这样的潜力吗？就是他获得了一种能力，但是他自己决定不使用它。原子弹放了2颗，对，但是你看他就有了更多的办法来不让它再放吧，尽量不让它再放。现在的问题就在于，你比如说，我还要给你人控制不住，我还要给你请教一个问题，你比如说那天这个我听这个马云老师哈，马云老师现在有志于教育嘛，哎，就讲了，就是说未来啊。这个人过去是人像机器一样的劳动，对吧？未来机器像人一样劳动，
就是说可以大大的，就是人将来每天可以好像他说的我记不清啊，就是那意思，人一天啊2-3个就工作2-3个小时就够了，大量的闲暇时间。但是呢，我有一个疑问，我不太相信，为什么我们所有的科技本来都是为了让我们更省心、更省事儿，为了让我们更懒惰，更懒惰。但是你结果看看，你更懒惰了吗？你是不是更焦头烂额了？比如说手机本来是让你更快捷的处理，可是这个东西本身它使得我们更晚睡觉了。你想到这问题没有？所以我就觉得这里边是不是有一个人性的问题？说将来代替了这么多劳动，你放心，人就是这么一种会自个儿找麻烦的动物，它代替了他这个劳动啊，到另外的事，他又会搞别的，把它搞得过劳死。对，你觉得是不是有这个问题？你们有个《盗梦空间》，也就好莱坞电影，就是未来很可能很多人是生活在另外一个虚拟空间里，他坐在那里戴个 AR 的头套，他的那个自己建个王国，自己当皇帝，当强盗王，该杀人杀人，该放火放火，他在生活中就是一个宅男。对，宅男，就现在日本才100多万的宅男。什么叫日本叫宅男呢？就1个月之内，除了去 7-Eleven 不跟任何一个人谈话的那个人有150多万。现在日本，那中国你说坏了多少人？他就是这样的，他就是啥也没有，国家发个救济金给你吃个饭，然后呢，他到另外一个世界去了。今天中国人在手机上已经5个小时了，就你刚才那快手已经人均1个小时了，那有什么知识啊？那不如听那个圆桌派呢。这是多说两遍，多说两遍。但是他你不用他占用时间问题不用怕，但他就人会分成2类人。义军，你想发表什么？我在想说，就是说这个人类是不是少一个基因，叫做知足基因呢？就是我们现在所有的科技，我们对人的这种改造，你说的基因改造也好，什么改造也好，都在基于我们认为自己不够完美，我们不太好。我想说，但是我们对自己其实对人类本身有多少的认知呢？其实还没有达到。我们对自己的这个认知是在哪里？我是记得我今年经历过的一个让我最震撼的一个场面，是我在这个沈阳那个新松那个机器人厂里面。机器人，你进去就全是大手臂，就是那个，我说他们在干嘛？渠道可以。他们告我说。机器人自己在造自己，我说他们知道自己在造自己吗？他说现在还不知道，以后会知道。但是我说为什么？他说他这个手臂一样的这么一个东西啊，它可以举一根这个就是绣花针，可以在纸上写字，也可以做一个非常大力的，就抓举非常就是这个强力东西。那我就问为什么都是手臂呢？他们说原来我们的人的手臂的设计是这个3个关节6个向度，这个是最完美的一个设计。他只要把这个手掌这个换掉啊，加任何头，他可以做所有的事情。哎呦，让我一下子觉得，原来我们自己不知道，我们拥有的东西其实也很好。就是我们为什么长成这样呢？为什么我们是这个？我们似乎还没有好好去认知。以前那个柯布西耶他们画过一个所谓叫完美的人体，但他画出来是那个头其实挺小的，手特别特别大。就是他们认为，其实就对人体本身的结构的就是这个研究啊，我在想我们对自己的认知其实有多少？其实人都知道啊，所以说你说不知足，换另外一种说法的，人有往上提升的驱动力嘛，不断往上提升，问题是怎么样使用它而已嘛。很难的，那个什么各种的科技越要求你的自律啊，像好多人知道，我有一阵子为了写作啊，都被迫跟我太太分开，对不同的房间、不同的床，因为这样我才专心写作。对，不然的话我就会很晚睡啊。因为我爱跟我太太聊天，聊到半夜3-4点啊。他聊，他说不行啊，我每天跟你聊，我没精力写作，没精神写作哈，那就分房睡，然后在那边。结果我以为分房睡可以早睡，结果更晚睡，因为我一个人独处的时候，我感觉自由了，没人看着我。就拿着手机跟别人的太太聊天，聊到更晚。然后为了不跟我老婆聊天，结果用手机跟别人的太太聊天，那就是只能怪我啊。那你太太给我自由，我没有用。你太太可能也在那边跟别人跟你聊天啊。后来我看我太太手机，原来这个人很熟，全是文涛是吧？我最近发现我们朋友有一个共同的毛病，你们有没有？就是晚上你不想睡觉。就是其实已经很晚了，你也没什么重要的事儿，但就在那儿不知道是看无聊的电视，还是上网购物，还是干嘛，你就不想去睡。你知道吗？那天咱们这个圆桌里得出一个分析之一啊，怕死基因。就是说人为什么老耗着？
你想睡不睡，其实就是你老想延续上一个状态，在那个状态里老不想结束。其实呢，就是这有可能是一种。就跟那个怕死一个原理嘛，就是延长，好像一睡过去就是一个状态的结束嘛。你老想把上一个状态延长，就像不散的宴席嘛。我们希望永远不散的宴席。可是那宴席也没啥好的，这没啥关系吧？晚上不睡觉还那么美好的理由啊！我自己感觉不是，我就是图那个静。其实那时候呢，你就是周围有点比较安静的那个感觉。你不觉得我们白天只要你有一个科技的东西在手里，你觉得整个你的状态是纷乱的。就好多事儿，就是本来你不需要去回答的事情，是不是？到了晚上，你那一段时间突然觉得很……所以呢，你看刚才咱们说的这个，你现在有了很多这个生物的这种技术之后啊，它涉及到一个，单个的人不说了，现在是整体的、全体的这个人。你比如，我就看着那个生物编辑技术的那个人讲，就说这事儿没法民主。现在这个都是非法的嘛，就是你不能自己随便改造基因，都是非法的。他说为什么我们不能放开这个口子呢？他说因为这个就涉及到一件事儿，这种事儿没法投票，不是说你说少数服从多数，而是说一旦有一个进来了，人类的基因库从此就永远的有了这个，它会影响到你全部人类的基因。所以说，这你不能说多数服从少数，所以它必须全体。这个问题技术现在是被禁止的，严禁的，就很复杂。但相比之下，我觉得小波有章法，他自控力，他能。你看，我记得当年小波就说他怎么发家致富啊？他说他从这个回国之后开始1年买一套房子。我当时我是不是你说的？对，我当时1年买套房，1年写本书。你的房子什么时候断舍离？你的房子不是？那我现在问你，不让我买，不是你现在这又上市梦碎，肯定是还想继续上等等。这你有没有想过你的人生规划？你这个个人 IP， 我其实我想的挺明白的，就是说桌上有很多菜，其实呢对我来讲最重要的只有一碗菜，比如说写作对我来讲这是最重要，但我不能一辈子只是财经写作。而且我如果只看到它，其实我也成不了一个好的财经作家。那我做企业也好，我投资，哪怕我今天失败也好，我年去看企也好，我觉得跟这事还有关系。你看，我又没写小说，我又没写戏剧，我也没干别的，我也没搞圆桌派，我就干这个事儿。但周边会有一些事儿。那么1年写本书，或者未来可能我年纪大了一点，3年写本书，这个事儿对我很重要。但我不能365天只干这个事儿啊，这个人生太无聊了吧？我该打麻将还得打麻将，该旅游还得旅游。该上你节目还得上节目，该做点出版，我是这么在想。但这个事儿很重要，我只把这个事儿控制住，我别的都可以自由掉。我是这么想这件事儿。你觉得你活得健康吗？你看他连皱纹都没有，还不健康吗？对他真是，你看这俩，这真是没有，而且对精神很好。我就说他刚没化妆，我还以为他化了妆。不，我是这么觉得，就我这个事儿，其实你喝了什么东西了？我这个事儿不塌，别的事儿塌和不塌其实都无所谓。我是这么想这件事儿的。我现在就在写作这个事不塌，别的事塌不塌。我现在就在想，就你说这个人们现在爱熬夜啊，就是老是耗着不想睡啊，其实也有一种啊，就是贪生，真的是贪生怕死。这个贪生意味什么啊？就是。哎呀，当然了，老想活着多有滋有味儿啊！你知道，就是你比如说我父母亲啊，就是这种活着的滋味，你知道吗？比如说我母亲这个卧床病了，对吧？我父亲就觉得活的少滋味。你知道，我说像他们老年人有什么享受啊？他说你知道，你看他就说，他说现在觉得一个人啊孤单，就是说过去呢，老两口出去遛弯儿。说穿这个衣服还是穿那个衣服啊？那能说穿这个颜色好，穿那个。拌个嘴吵个架。对，拌个嘴吵个架，这都是活着的滋味。对，就是有些时候，我记得上次有一次，陈天青老师也说有时候看见一个在上海看见一个反正是身体特别不好的一对老人啊，在那儿喝粥，就照他看来，他这个身体状况。活的质量已经很不好了，但是你看他们喝粥的那个感觉，你还是觉得这个活的有滋味，好愿意活着，能多活。所以我就在听你刚才讲这个，就说生物科技已经到了一个门槛上，我就发现马爷说的那个是不是真的不是逗乐？马爷就是说我特怕死，他说我想等着，我等着是不是真能
科技能让我至少是能让我长寿吧，能让我大幅度提高我的寿命。你说咱要等着吗？咱应该我刚刚说人类多挣钱等着。对，人类这个不知足里面有一个，就是说你不觉得我们现在就这个世界，你跟20年前比，我们丢掉了很多这个人文的东西，就是你刚才说的生活的情感的那些很琐碎的，我们以前蛮推崇那些东西的，就是以前你喜欢个文学，喜欢个戏剧，说一些你说的这个写作，都是一个捧得特别高的东西。现在这些东西慢慢在你不用担心，我跟你讲，今年上海那个戏剧学院有一个很小的戏叫音乐剧系，就王洛勇在当那个主任那个戏。音乐剧算小了吧？今年招17个人，2700人报名。20年前，咱们那一代人会有去报音乐剧吗？毕业以后不知道干嘛。2700个孩子报17个人，可能因为整个大上海整个大上海就2个名额。然后我们再看我们那一代人出去，将来我插句话，你不用担心这个事儿，有了钱以后，工厂里干活的都是机器人，对，全人类都是娱乐圈。对，马老师说，你一天最多给你2个小时工作时间，要多花钱来买，剩下来干嘛呢？该画画，该谈恋爱，该看戏啊，搞个《盗梦空间》也挺好。我说他这个你不用担心，人类会平衡。你看前头大家说5G 来了以后，机器人会替代人类嘛？他们前2天他们跟我说，吴老师你不用担心，5G 来了以后，首先增加2200万工作单位。他首先增加2200万工作单位，因为这个工作需要好多人去干这个事儿。对，不要低估人类的学习能力。对，不要低估这个自然，还是会，我认为会均衡。我认为，真的人均活到150岁的时候，可能会有150岁的一种生存状态和一种新的平衡会发生吧。我在想这个。但是你知道吗？就是最可悲的是什么？我要再年轻一点就好了。你说你，比如说将来50岁来说的话，科技，你比如说科技要冻龄，你比如说现在已经80了，给你冻100年，你作为一个80岁的老头活100年，我说这可不如20岁的活得爽。那会给你逆龄嘛？对，到不用担心这个东西，它能可逆吗？以后你现在不能想，你现在想不到的事儿，你现在这个问题本身就可能会成为一个科学家的选题。一个80岁的人说，我有没有可逆成20岁的身体？你觉得没有人研究这个事儿？我就一定有。我发现你都想得出来，你有点科学万能论啊！我是个文科生，但我觉得技术还是真的是对带来特别大的进步。我现在特别相信技术本身，技术是不可逆的。互联网一来，往上往下一买东西，你怎么办啊？移动支付一来，银行再多门店你也没有用。搞了手机以后，你该出门就出门。我认为技术，我现在慢慢变成个技术主义者，什么东西靠人解决不了的东西，靠技术来解决。技术解决不了的，再等。所谓的技术主义，看你怎么来界定。但技术是非常冷酷的，有可能。那当然，而且不可逆。不可逆。马克思说嘛，技术代表什么？生产力。生产力一定往前走了。而且技术的工程师思维跟我们是不一样的。那个，我也看过一个德国哲学家写的书，他说那些做原子弹的那些人啊，他也没有想过这个弹子砰炸下去会死10万人，他肯定没想过。他觉得这件事不重要，重要的是他裂的时候能够产生多少的热量和卡路里，这个是最重要。爱因斯坦他们都想过啊。有对。等他做出来以后，他才想了以后来不及了。你知道，他一定把它做出来。这就叫人的异化，人的工具性。就是当他发明这个原子反应堆的时候，他只想着如何发挥最大的效率。对。但是他用到哪儿，对，他又开始反对，他自己反对自己。但他把事儿做出来了。你现在做克隆人的事儿啊，这种就是基因剪辑的事儿，他根本没有想过伦理问题。他一想这件事就做不下去了。他觉得这个给他带来的快乐比咱们上节目快乐还要大。哎，你还别说，对，他有这部分就有这么一堆人。所以说，永远应该有我们圆桌派在聊人生。对，你知道吗？我跟你说，这非常非常重要，太不能缺少了。对，它非常重要。他们去搞科技，对，但是我们永远要聊人生。虽然我们要活得久一点，是吧？对不对？什么人的人生，可能将来是半电子半人的人生。你比如说，我就觉得，而且有的时候啊，注意新科技的同时，也要注意老人的人生经验，就是人为什么活着。你比如说义军，你说你这个你活150岁，你这一个10年生一个孩子，你生就是说你对这个事情，就人活着干什么来了，永远需要聊。你比如我最近学了2个我尊敬的2个老师，就是一个是这个阿成老师哈，我就发现他在威尼斯日记里写，你看这里边有他的一种人生观。他说呀，人生就是一个过程，要每时每分每秒感受，每分每秒感受一直到结束。
啊，你看这是一种观念嘛。还有一个老师，咱们的王蒙老师，咱们的老嘉宾，我就从他这儿学到一种人生观。王蒙老师就是他不光是感受，王蒙老师说，我一辈子不管是有了这个功名，有了这个财产，这都是其他一些的。他说，但是人活一辈子，不管活多久，总要有几次感动，总要有几次充盈的感动，感动的充盈。你看，咱从这些东西里找着点感觉，咱就不会被这个科技彻底的带到妖魔鬼怪的方向。而且人啊，我们想到会用增强现实可以达到的，你看，增强现实可以达到他的感知啊。哎呀，没有，我说人嘛，而且特别到了一个年龄，总要想这辈子活的意义是什么。我也听很多长辈不同的安排，有一位长辈说，我反正要求自己在临终以前啊，心中会有几个人是我会想着他们的，也临终以前要确定我去了，会有几个人一定牵挂着我，那我生命就没有白活了，没有遗憾。不然的话，我们姑且称这个做情嘛，哈，爱情的情哈。那不然的话，没有情的话，生命还是剩下什么呢？那有没有剩下什么呢？其实一切都会过嘛。刚阿成也这样说，王蒙也会说。可是最真实的那一刻，就是在你闭上眼睛以前嘛，你在想，哎，我这样走了，谁会挂着我，牵挂着我？或者说我走了，我走的这个 moment， 这个时刻，我还牵挂着谁？假如当你那时候发现你没人被你牵挂，也没人会想念你的时候，不是空上加空吗？更遗憾吗？你看情是吧？